大家好，今天要介绍这次14天的稀有制作秘籍要做什么好。还好他没有给稀有饰品制作秘籍，如果给饰品制作秘籍，那分明是让大家难堪。大家可以去看看制作饰品需要的材料。所有稀有等级的饰品，除了要6个轻蔑者的精髓，还要250个祝福粉末。以无氪或微氪玩家来说，基本上就是把它供起来放着好看。当然，如果你有一点经济能力的话，也是可以选择做饰品。除了饰品，另外还可以选择做魔法书，它只要5个轻蔑者的精髓，也是不少。不过可能比做饰品好做一点点，但是要10个力量碎片。看来恩熙还是不会放过这个赚钱的好机会。基本上如果没有在吃网，身上不太可能会有10个力量碎片。你可以看你缺几个。商店的礼包费勒补给箱，一包里面有6个力量碎片，另外一个是赛琳好友度组合包，里面有8个力量碎片，还有2000钻。你可以花1300买一包好友度组合包，然后拿其中的1500钻再买费勒补给箱，这样就有14个力量碎片了。基本上妖精做暴风神社比较没什么问题。骑士的坚固防护是提升远距离回避，练功的话可能比较没有什么用。王族跟法师可以看经济能力选择做魔法书。不过看起来还是妖精做暴风神社的 CP 值比较高。我个人推荐是继续做防具。如果你要拼过衣装，交易所里面基本上也只有住房可以买，而且把房撑高，你才可以挂更高等级的地方，不用再麦田人挤人。不过比较可惜的是第7天签到是给住5卷。当然如果你想换一把武器，也可以改做狼武。不过之前应该已经有做一把加减用，目前应该是不用考虑做武器。那今天的影片就介绍到这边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如果有任何问题，也欢迎在留言区一起讨论。谢谢大家。